人门口，地方都安完了，交警一到人门口，注意到，注意到。哦，快莫来这边。老子你妈的！交警一到人门口，你说俺交警到人门口啊？是有史以来绵阳最大的一场雨了，降雨量太大了，降雨的时间也太长了。好多车都被淹了，交警叔叔在帮忙。科威立交桥，开车的朋友莫来了，简直安惨了，已经水在道馆了，看没有？那个汽车都变成船了，人站得高的，那个女的可能是女家属吧，有事情在这个车上，自己男在后头推啊。我这个主路这么多啊，你们晓得就得行了。哦，这个天，你看这个洪水，看看，太是个人了，硬是，都快超那个金泽线了，天哪！妈呀，终于晓得为啥子那个没得公交车了，天老爷，这儿都成了河了。哎呀，沈家坝这儿的开车的莫到小学这儿来哦，这儿都